加雅加达设计课程，那个华人，后来就推荐他们要参加。在去年的时候，右边的那个乳房有硬块，就好像鹌鹑蛋的那个尺寸。她老公就安慰她，不用怕，它也会消失。Saya kalau sudah kumat alergi, saya batuk bisa 1 jam nggak berhenti, batuk terus sampai saya ngompol karena nggak tahan ya, batuk sama bersin itu terus. Saat itu pas suami tugas di Papua, terus saya cerita kenapa ya kok bisa gitu, tapi saya ke dokter juga. Pas kemarin suami saya cerita ke bosnya di Jakarta bahwa istri saya ada seperti ini. Bosnya cuma pesan jangan operasi, pokoknya jangan kena pisau gitu. Jadi suami saya ngikut kata bosnya, udah pokoknya jangan operasi. Tapi kakak-kakak saya menyarankan harus operasi. Dan ternyata sekarang memang dia membesar sebesar. 快就还没有处理它，然后它发生一个过敏，它一接触什么东西过敏之后，它就会咳嗽1个小时，咳嗽到尿也出来了。他说，后来就去医生检查，又发现他的那个乳房的右边乳房的那个硬块没有好，没有减轻，所以他就跟老公再说了。那么老公就跟那个他的原来的老板，老公是曾经在巴布亚工作，那个老板就是住巴布亚的人，所以就跟老公说，老公就打电话给原来的那个老板，老板就说你们好，但是不要做那个手术。但是他的姐姐妹妹就好像跟他说，这个要及早，还小的尺寸你就要给他切除，不要等到他那个恶化，所以就不知道要怎么办。但是他那个老公的老板说，最好不要做手术，就很推荐他，因为老板是我们3个星期是在雅加达的那个课程，所以跟他说你就。最好是马上那个做报名，后来把资料就给了我给保安生，我给翁静。然后有一个医生跟他们说，他做一种治疗，就说了你要戒吃什么，要吃那个几种的那个鱼不能吃，腰果不能吃，红豆不能吃。可能是会有那个过敏的反应，所以他为了这个过敏，他来了这里，带了他的药，1套的药有带来。所以透过我们做比较紧急的报名，后来他就第1天他就来到泗水1个人来。她跟老公第1天来了之后，回到酒店跟老公说：“你要谢谢你的老板，因为我第1天都感受到很好，因为我家里也带了我1套的药，就是过敏的药，所以我第1天、第2天还有吃那个药，就为了防备不要发作。”后来第3天、第4天，我忘了我的药，所以我要吃药，打开看，那个药数量还是原来的礼拜一样，就表示我有2天忘了没有吃药。一般我接触到有那个比较空气比较不那个有污染的空气，很多烟的空气，我都会引起这个过敏，会咳嗽。所以今天他来到我们问答的会场一整，他有问老师，是不是我们通过我们的静坐可以消除体内的毛病。yang ini ternyata belum terasa faedahnya
2个音块好像还是原来的，还没有明显的变化。但是对我的过敏疾病、过敏症好像已经好了，或者好了一半多，好了大半。所以他就问老师是不是静坐也可以消除他的病。如果要做调整，老师说要闭嘴，要很多地方做，所以如果静坐也有效，就静坐。